會。結束了！38岁中国农民大哥自創鐵砂拳，重拳打爆泰國悍將太陽穴，瞬間跪地不起，棄賽投降。我們紅方選手於大哥，38歲，看起來跟21歲一樣。38歲體力要保成這樣子，體型不得了的事情，好吧？好，各位親愛的觀眾朋友們，歡迎收看本場比賽這一場38歲農民大哥大戰泰國悍將的精彩對局。沒有錯，本場比賽我們中方的參賽選手那是一個38歲的老大哥了。很多人說38歲有什麼了不起的啊？才38不還是很年輕嗎？觀眾朋友們啊，38歲在國際擂台上打拳的人啊，已經寥寥無幾了啊，更別說是一個業餘拳擊手，還是個農民大哥。好，比賽開始了，看一下紅方選手白色拳套啊，於之光，來自於中國昆明的啊一個農民大哥。好，再來看一下藍方選手黑色拳套，便是泰國的拳坛悍将啊，6连勝的維瑞薩克。於之光，於大哥在国内的昆明百姓拳王大赛当中啊是获得冠军的，也参加过非常多比较小的拳击赛事。并不是说于大哥呀不想打这个大型比赛，只不过很多选手呢不敢和他打因为他是一个名气很小但實力非常強勁的選手。於大哥自創了鐵砂拳，我們聽說過鐵砂掌，但是我相信很多觀眾朋友們聽說過鐵砂拳他的拳頭非常硬據說老繭就有將近1公分的厚度。好，這裡不要少說對方的薩克也不簡單了，6連勝。這場比賽舉辦地點在泰國曼谷。好漂亮，拳头打得很有質量而且很乾淨。我們看大哥的搖閃也不錯。這一次來泰國曼谷實際上於大哥的老婆是非常不同意的因為他本身就不同意他打拳畢竟打拳擊賽是一個非常高危的職業，也出現過不少的擂台事故了每一年呢都會出一些個事故死一些人。好漂亮，前手平勾。我覺得這個泰國小將這個薩克呀，這個有些被打懵了。好漂亮，後手平勾。於大哥的拳看着真的是非常帶勁兒。沒有什麼假動作，就是直接打過去如果你敢防，那你就試一試。於大哥的拳不好防即便你防住了也會疼因為他是鐵砂拳。好，最後半分鐘的時間。好漂亮，連續追擊。我們看於大哥的話，全程是一個追擊的一個態勢，而且大哥的防守也不錯。好，觀眾朋友們，第一回合比賽結束，那把這個泰國小將6連勝的薩克，打得感覺魂兒都快飛了。雖然這個薩克表示說呢，這個對手太老了沒意思，我不想和他打。打贏了也沒什麼了不起的，這麼老了38歲。因為這個薩克他才19歲，觀眾朋友們，這個差了多少歲差了將近20歲當對方的爸爸就綽綽有餘了。據說於大哥平日裡這個幹農活或者說幹活的時候這個釘子呀，拳頭直接上去拿拳頭的手背去釘包括你像這個磚頭，他每天至少劈上1000塊，哇哦！好，觀眾朋友們，比賽來到第2個回合了，看一下雙方的精彩表現。我覺得於大哥呢想要 KO 對手，這個機會可太大了，因為對方完全就是一直在跑，不敢打，而且對方的防守也很鬆，雙手相對來講放得不高，這也為我們的 KO 呢留了很多的機會。
虽然說於大哥呢是沒有接受過任何專業的訓練，但是我們看於大哥今天的表現啊，他的報價、搖閃、出拳啊都非常的專業，我覺得比一些這個職業拳擊手打的還要好啊。好的，步步緊逼啊，對方走到哪兒我們跟到哪兒。哦，像一頭野獸一樣啊。好，前摆这個大擺拳很重，再來，哎呦，這個應該是要 KO 了。我看對方已經是好，裁判給一次讀秒機會啊，給他一次機會，看他還能不能打。還能打，還能打，雙手舉高啊，還要繼續。看來他還是很不想自己的六連勝局被終結。更何況還打一個38歲的一個男人了啊，所以說輸掉比賽的確是很丟人的一件事情，但是也很正常，因為張之磊啊都40歲了。好，大擺拳，哎呦，這下應該是不行了，長跪不起啊，這應該是要棄賽投降了。好，非常的精彩，這場比賽沒有想到會打得這麼快啊，鐵砂拳果然是名不虛傳。好，我們要看一下這個精彩回放，於大哥是一個前手擺拳，這一拳打得非常的重。第二次 KO 的話是擊斧，前擺後擺，哦呦，全是擺拳，太漂亮了啊！讓我們恭喜這位來自於中國昆明的一位農民大哥於之光大哥為我們帶來的精彩比賽。那同時非常感謝屏幕前您的收看與支持。好了，咱們下期視頻再見。斷頭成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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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比賽結束了！比賽結束了！比賽結束了！少林寺武僧在國際擂台大開殺戒，一招金蟒纏身將韓國冠軍勒到吐血。對手為了保命，趕緊下跪求饒。我挑戰誰，誰都害怕，想打我，看我的拳頭。好，各位親愛的觀眾朋友們，鏡頭當中正在出場的小伙，高舉5星紅旗，便是來自於我們中國年僅20歲的小將黃振岳。他是一名來自於我們嵩山少林寺的弟子，也就是少林武僧。和這個苗栗濤啊，和這個謝維啊，都是師兄弟的關係。6歲時在少林寺習武，長達13年。所以說呢，他是有童子功的，而且他的功力非常的深厚。上一場比賽更是在韓國擂台將韓國冠軍啊勒到七竅噴血，觀眾朋友們那是相當之慘了。然而這場比賽，黃振岳的對手不再是一個韓國人，而是一個小日本子啊！看到這個韓國人受欺負了，小日本子坐不住，趕緊是跳了出來。沒有錯，本場比賽黃振岳的對手就是眼前的這個矮冬瓜，個子小小的，胳膊腿兒都短短的啊，小鼻子小眼睛，非常符合小日本子的特點。他就是日本選手鹽田祈福。觀眾朋友們，別看這個鹽田祈福啊，哪哪都小，但是這個家伙的身份可不小，他是日本天皇的貼身保鏢之一。那我相信有些觀眾朋友們肯定非常想問了，對方這麼矮，這怎麼能做這個天皇的保鏢呢？觀眾朋友們，因為這個日本天皇啊，長得也很矮，所以說你想做天皇的保鏢，要求只有一個，那就是不高。沒有錯，就是不高啊，你長得矮就行。因為你長得太高啊，太顯眼，我搶了日本天皇小子的這個氣勢。好，比賽開始，來看一下黑色戰袍中方選手黃振岳，白色褲衩日本的天皇貼身保鏢鹽田祈福。好漂亮！我們看黃振岳的防爆摔還非常的不錯。對方是突然發起這個偷襲，但是黃振岳呢，他的反應速度也很快。而且這場比賽，我們的少林武僧黃振岳啊，在身高上啊、臂展上都是有優勢。黃振岳的話是20歲19周歲啊，對方的話是28歲啊，27周歲。好小心這個小日本子，哎呦，這個小日本子別看長得矮，哎呦，這個家伙的勁兒還不小，哎呦，很適合這個扛水泥，哈哈，這個乾脆來我們中國當力工啊，扛水泥算了。好，我們注意看黃振岳現在是一個上身位的優勢位。 지금은 반칙입니다. 다짐해서 니킥이 들어가기 때문에 반칙이고 신승률 레프로 감점으로 이어져야 되는데
치명타는 아니었기 때문에 넘어갑니다. 자, 다시 왼 다리를 지금 싸잡히고 마는 好，当然我们看这个日本选手啊，哎呦，死缠烂打，哎呦，这个家伙真是烦人的很。 것도 나쁘진 않은데 백 내주면 정말 재미가 없어요. 하지만 일어납니다, 황준희. 굉장히 좀 대처를 좀 잘하고 있어요. 몸이 움직임이. 哎，这个位置要小心了，对方是有个锁技在。 기술이라기보다는 스파링을 많이 한 거예요. 그렇군요. 점점 이와타 케이스키는 힘이 빠질 텐데요. 예. 1라운드 지금 2분 정도 흘러가고 있는데 계속 그라운드를 지금 끌고 가려고 하는 이와타입니다. 이와타가 드디어 实际上这场比赛黄振岳的地面处理啊已经非常不错了，而且他的防爆摔呢做的也是非常的及时。只不过这个日本选手呢，他的偷袭啊真的是炉火纯青啊，非常符合小日本子的性格。好漂亮！哎呦，打晃了，再来！哎呦，这拳彻底打晃了，上位砸拳。 태클을 지금 4번째 하고 있는데 예. 5번째인가요? 이미 체력이 좀 많이 빠졌습니다. 그렇습니다. 자, 아직까지 황준유가 조금은 여유가 있어 보이는데요. 哦呦，但是这个小日本子非常抗揍啊，观众朋友们！ 황준유는 몇 번 위기가 있었습니다만은 哎呦，这个家伙的脑袋难道是龟壳做的吗？很抗揍。 자, 하나 파운딩 지금 집어넣지 못하고 있는 이와타. 啊，这个角度对于黄振岳来讲呢，不是很友好。对方是压住了我们一条单臂。 2분도 채 남지 않은 1라운드입니다. 니킥 한 번씩 꽂아줘서 체력 빼내고요. 예. 오른팔은 묶어놨습니다. 黄振岳作为一个少林弟子呢，他更希望的还是打击一个站立的拳腿功夫， 황준유는 因为呢，这是他比较擅长的东西。 저 또 빠져나오죠. 자, 라이트 펀치. 그러나 빗나갔습니다. 이와타는 지금부터 조금 체력 수술이는 것이 낫고 황준유는 점수를 哎呦，对方这完全就是王八拳，观众朋友这是乱伦啊，不是乱打。 돌아가고 있는데요. 좀 위험 부담이 커 보이는데요. 좀 분명히 위험 부담이 있죠. 예. 카운터라든지. 아, 지금은 오히려 백 자, 내주는데요. 백으로 그러나 한 바퀴를 다시 예, 돌아서고 있는 이와타에게 황준유. 백은 안 자, 좋습니다. 끌어당깁니다만은 여의치는 않습니다. 이와타가 차분하게 황준유가 이쯤 되면 뒤돌립니다. 네. 팔을 먼저 제압했기 때문에 오히려 백을 백으로 황준유가 가는데요. 잡았습니다. 예. 자, 그러나 뭐 여유 있는 지금 자세는 아니고요. 자, 왼팔을 좀 빼앗긴 상황입니다만 다시 끌어안습니다. 好漂亮，黄振岳拿到一个齐正位，但是小日本子一直在转， 훅이 들어오고요. 对方很灵活， 위기에 처한 但是同时也把后背送给了黄振岳。 1라운드입니다. 我们看一下黄振岳有没有机会做一些个裸脚的机会。 황준유는 실 필요 없죠. 哦，但是这个小日本子像一个乌龟，像一个王八一样，把这个脑袋缩了进去。他没有脖子啊，因为他缩进去了。 쪽으로 넘겨야 되는데 힘 차이가 나고 목에 기술이 들어옵니다. 자, 초크 들어가는데 제대로 걸리지 못했어요. 예, 다시 빠져나옵니다. 好，最后的20秒钟，黄振岳的腿部是有个扣，这个小日本子想走几乎是不可能了。 자, 1라운드는 뭐 대략적으로 이렇게 마무리가 될 것 같습니다. 둘 다 좀 지쳤는데 제가 봤을 때는 이와타 쪽이 좀 더 많이 지친 것 같아요. 초반에 확실히 그 몇 차례 태클 들어갔던 것이 好，观众朋友们，比赛第一回合已经结束，非常的精彩。双方从战力水平上来说呢，我们的黄振岳小黄啊绝对是有优势。但是从双方的这个地面战来说呢，的确是对方啊更加的无赖。 好，比赛来到第2个回合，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双方的精彩表现，看一下黄振岳能否在这一回合 KO 这个小日本子。我觉得还是有机会，但当然啊，战力上是有机会，地面战上，这个就难度了，因为这个小日本子啊，他非常擅长打这个地面，他胳膊短啊，胳膊腿都短啊，这打起地面战士的时候呢是比较好发挥的。好，我们仔细来看一下黑色短裤中方选手黄振岳，少林武僧。 白色短裤日本选手，日本首相的贴身保镖盐田祈福，哎，打晃了，哎呦，这怎么不压上去呢？黄振岳这个有些犹豫了。 약간 휘청거렸던 이와타입니다. 다시 한번 그라운드 시도하고 있습니다. 쓰러뜨립니다. 好，对方又来了，又把他无赖的一面使了出来。而黄振岳刚刚啊，真应该压上去， 제네사타 선수들은 그라운드 약했는데 还是有些忌惮啊，不太想和对方呢打这个地面。 굉장히 많은 또 주짓수도 하기 때문에 그라운드 플레이가 나쁘진 않아요. 好漂亮，又一次，哎呦，黄振岳还是不压上去，这个打晃对手没什么意义啊。 还是求稳啊，小伙子的心态啊和他的这个战术还是非常稳。 好，能感觉到这个日本选手盐田祈福啊，他现在绝对是没劲儿了，因为他的突进速度啊和他的抱摔速度都非常的慢。
虽然说我们看日本选手拿到了一个上身位，但这个时候他呀已经非常累了，也做不了什么事情。那双方现在的这个状况呢，都是比较焦灼。黄振岳啊，我们中方选手不想打地面，对方不想打站立，那两个人就尴尬到这儿了啊！有机会，哎呦，这个断头台差一点点。 분명히 지금 그라운드에서도 어떤 그 신장으로 인한 차이가 느껴지는 지금 상황이네요. 자, 일단 다시 일어섰고요. 据有效统计呢，在过去的10年里，日本选手的拳击手的 KO 率啊，世界是倒数的，因为他们的这个打法風格非常的無賴，比這個印度人還無賴啊，甚至比韓國人還要無賴。 여기서 움직임이 조금 덜 나온다 싶으면은 언제든지 레프리가 중앙에서 스탠딩 시킬 수가 있거든요. 약간은 지금 소강 상태로 좀 빠져 있고요. 예. 이와타 입장에서는 반갑지 않은 상황이죠. 다리 하나 빼냈습니다. 자, 2라운드 이제 절반 시간 흘러갔습니다. 다시 일어섰습니다. 다시 발목을 펴졌습니다. 빠져나왔고요. 다리 완전 지금 빠져있네요. 펀치를 날려요. 이러다가 오히려 먹겠습니다. 당신이 불립니다. 그러나 끌어안습니다. 넘어지나요? 넘어집니다. 야, 지금 어찌 보면은 그냥 쓰는 주머니 하나씩 걸려들고 말았던 홍준이에요. 예. 원래가 이와다가 好，还有最后的2分钟，现在黄振岳是拿到了一个优势位的把位，但是他的体能啊也剩没多少了，双方都很累。但是理论来讲，黄振岳他的这个体能啊应该很好，因为他出身于少林寺。 但这场比赛的话，可能是状态不是很好，因为舉辦地點並不是在國內打的。好漂亮，哎，打慌了，有機會。對方小日本子又龜縮起來了，哦呦，一旦挨打，這個家伙就龜縮起來，真是個王八蛋啊！觀眾朋友們。 還有1分半的時間，黃振岳想要 KO 對手的話，這個時間啊還是非常充足的。好的，連續的砸拳。자, 신승현 레퍼리도 지금 좀 애매한 상황일 것 같습니다. 애매합니다. 지금 황진혁가 조금만 더 공격적으로 나오면 哎呦，這怎麼沒？哎呦，怎麼又反抗了呢？這個日本選手。好，裁判終止了比賽，趕緊掐人中，趕緊掐人中。這個日本選手沒有反抗了。 好，觀眾朋友們，本場比賽讓我們恭喜少林寺弟子黃振岳獲得了比賽的勝利啊！把這個日本選手這是打死了嗎？不管怎麼說呀，看到日本選手這個躺在地上不動了，那我這個就放心了啊！我相信屏幕前的您也就放心了。好，讓我們恭喜少林寺的弟子黃振岳獲得了比賽的勝利，同時也非常感謝屏幕前啊您的收看支持。好了，咱們下期視頻再見。哦，飛機正中面門，對。 好，擊服，準，對，看準，有機會，再來。曾2次 KO 武僧一龍，自認為在華無敵，卻慘遭酷刑者顧輝爆錘，輸掉比賽。好的，親愛的觀眾朋友們，您現在看到的是一場非常精彩的中日對決，我們的酷刑者顧輝大戰日本拳王長島雄一郎。您現在看到的就是長島雄一郎。哎呀，這個在擂台上是相當的興奮啊！而現在出場的就是我們的中國拳王顧輝啊，實力特別的強勁，綽號酷刑者，打法是異常兇悍。目前也是有着自己的訓練營，朋友們，大白鯊格鬥訓練營，這個為我國的格鬥事業啊，也是做出了許多的貢獻，可以說是一位非常厲害的格鬥選手。那麼他的對手，朋友們，長島雄一郎剛才已經說過了，日本的搏擊王者格鬥冠軍，柔道、拳接觸、空手道，日本拳法樣樣精通，非常的厲害。那麼這場比賽結局究竟如何？朋友們，第一回合比賽正式開始。好的，紅方選手我們的酷刑者顧輝，藍方選手日本搏擊王者長島雄一郎。可以看到啊，雙方的進攻欲望不是很強。比賽的重頭戲開打了，4人賽，16強，顧輝、長島雄一郎。對，這也是諸神之戰第13組的。我們的顧輝啊，亦步亦趨，逐漸接近長島雄一郎，漂亮！這一系列組合進攻打得長島雄一郎是猝不及防。那麼這個長島雄一郎啊，他是蟬聯了2屆的世界冠軍，擊敗過無數的強敵，最終登頂是世界8強。就這麼一位強者啊，觀眾朋友們酷愛 cosplay 啊，在擂台上以搞怪出名，經常是能看見。哎呦，我們可以看到我們的顧輝啊，
下手非常的狠，難怪是叫酷刑者。過手，包括也跟徐岩交過手，當時徐岩是用很快的速度就 KO 了他。這次不知道顧輝能不能把握住機會啊？是的，因為顧輝從上一次臨陣來挑選來，他來跟克勞斯對陣，表現得非常的完美，對，戰勝了克勞斯。那場比賽讓顧輝啊成為 K1 終結者，對，終結了 K1 初代王者克勞斯。其實長島雄一郎也可以代表 K1，他在 K1也征戰了幾場比賽，是的，也對陣了很多的日本的他們自己本土的名將。顧輝這個後，目前來看的話，長島雄一郎的狀態很不錯，但是顧輝啊，哎呦，這個進攻速度太快了，漂亮，直接將這個長島雄一郎擊倒在地。不過這個長島雄一郎這個反應啊，差點意思，防守做的也不是很到位。好的，比賽繼續。這種節奏迷惑啊，他在很多次比賽當中都是以這種看似散漫的打法，然後忽然出一個前手的冷拳，很重。但是呢，這時候顧輝呢也是，顧輝今天狀態也很充實啊。而且長島其實平時的體重啊，在78、80的樣子，這次是打70。顧輝呢平時的體重就是72左右。对。比賽離第一回合結束還有50秒左右，我們的顧輝節奏把得非常好啊。可以看到長島雄一郎是一直在跟着我們顧輝的這個節奏在打，所以難免有一些束手束腳。哎呦，漂亮！一記飛膝正中面門。長島雄一郎這個狀態很差了，防守徹底沒有。我們的顧輝啊，可以看到啊，這個追擊的狀態跟邱建良是特別的像，抓到對手死咬不放。啊，不愧是酷刑者，折磨對手。好的，距離本回合結束還有10秒左右。又一個後手，又是後手。顧輝再把頭抬起來，再看準。好的，親愛的觀眾朋友們，第一回合比賽正式結束。讓我們來看一下第一回合比賽雙方選手的精彩回放。以往的比賽當中，開局確實是散漫，可是今天呢，整個的第一局一直是一個散漫的狀態。這個好奇怪，頂膝。那麼第一回合，這個長島雄一郎確實是沒有討到什麼便宜。顧輝的這個整體節奏抓得非常的漂亮，步伐也很靈活，反應速度也快。第二回合的話，長島雄一郎可能是要考慮調整一下戰術，或者是調整一下狀態，不然的話，很可能在第二回合就被我們的顧輝拿下。比賽的時候啊，贏得了克勞斯那場比賽，可以做成一場教科書來看。對，技戰術的完美的配合。這次打長島，他完全換了一種戰術打法。藍方長島雄一郎。好的，第二回合双方也是打出了火气，進攻欲望都很強，对嗎？這才像是一個中日對決，不打一個頭破血流，怎麼能下擂台呢？可以看到這個長島雄一郎也是逐漸的逼近我們的顧輝，想打一個攔腳的進攻，這個選擇是沒有錯的啊。我們的顧輝進攻太兇狠了，逼到藍邊的話會影響我們顧輝的發揮，尤其在進攻方面。而長島這個右眼角啊，現在已經掛彩了，右眼的下方已經腫起來了。顧輝現在這種技戰術是不是為了避免近距離這種更多的交換拳，他只是用後手開路，而且他後手他明顯感覺自己的優勢就是後手落點很準，然後打進去，你看就貼住。是的，讓長島一點辦法沒有。但是顧輝這種移動型啊，這選手啊對體力啊確實消耗也會很大。長島雄一郎的數次打擊都沒有什麼效果，我們的顧輝啊，這個節奏調整的非常的好，亦步亦趨，想打一個游擊戰術，找一找破綻。好，右手。這是一個逆勾踢。長島對於顧輝這個攻擊完打近身的前手，又是前手平勾。長島的下巴也很結實啊。是。顧輝這個一側閃接平勾啊，這個技術運用的很嫻熟。現在也是一個很成熟的選手了。在移動的靈活性、移動的速度來說啊，顧輝是明顯的
可以看到啊，长島雄一郎的这幾次進攻都顯得力道不足，可能是他自身這個狀態沒有調整好的原因。應該又一前手。哦，剛走。這動作接得很快啊！如果這樣打下去，長島雄一郎危險了。現在顧輝是明顯的避免跟長島這種很激烈的多拳的互換，對，只是運用前手平哥和後手這種落點準來打擊他。你看啊，這個我們的顧輝也開始試圖加重對長島雄一郎的進攻。長島雄一郎也是有一些招架不住了，距離本回合結束還有15秒鐘。能不能抓住機會？哎，長島是只有招架之功，沒有還手之力啊。第二局結束。好的，親愛的觀眾朋友們，第二回合比賽正式結束。這個長島雄一郎也是直搖頭啊，找不到什麼破綻，沒有太好的突入點。讓我們來看一下第二回合雙方選手的精彩回放。是打陣地戰，又能夠移動起來。這次呢，顧輝選擇的是第一回合打一些相對陣地式的。那麼在第二回合，長島雄一郎打入的機會其實不多。我們顧輝是攻守兼備，進攻的同時，這個截停長島雄一郎的拳也是很多次。也可以看到這一兩回合的這個命中率啊。觀眾朋友們，我們的顧輝47%，長島雄一郎11%。在第一回合，長島雄一郎的命中率是1%，相當之低啊，沒有什麼機會。讓我們來看一下第三回合雙方選手的精彩表現，落點都非常準。是的，長島想往裡衝的時候，顧輝的拳就會落進來。第三局開始，看看長島有沒有好的辦法。後手直接開路，很重啊那一下。哎呦，下盤不穩，這一記推搡非常的漂亮。那麼面對這種飛膝，如果反應夠快的話，這確實是一個好辦法。我們的顧輝狀態很輕鬆啊。長島今天啊，依舊保持了自己這種看起來節奏很奇怪的一種打法，確實節奏很奇怪，很少見到這樣的。對。但是呢，這個顧輝這個迅速的移動，尤其是左右變線這個移動啊，讓長島很難摸得着顧輝的節奏。對，而且我覺得今天長島呀，沒有把他的拳只是單個的一個兩個的這樣在打，沒有把他組合拳打出來，可能是受顧輝的節奏影響，因為他打不出來。對，好的，重擺一波對拼，注意一下不要打後腦。我們的顧輝開始瘋狂壓縮長島雄一郎的生存空間。長島雄一郎打得太別勁了，可以看到臉都已經被打腫了。這時候長島臉已經開口很嚴重了，血流滿面了。對，因為現在的血是出的最多的時候，血是不能流到眼睛裡面。其實我們要注意啊，在第三回合的時候，顧輝還是在游動中做打擊，對，並不是壓着對手做打擊。對，你看顧輝是如何執行這個比賽的？比賽已經開始。顧輝是想抓住機會啊。對，顧輝也是加快了自己的進攻節奏。長島雄一郎這個臉部啊流血有些嚴重，已經開始影響他接下來的發揮了。經常會在拼拳的時候KO對手，但是顧輝很聰明，你看，顧輝在拼拳的時候是利用步法的，對，距離呢是自己的距離，不給對手以拼拳的這種換拳的距離，而且他有左右的這樣轉換移動，很聰明，一擊以後就往兩側游走，對，游擊戰啊。典型的游擊戰，你看，這個游擊多好！對，長島的節奏已經完全亂掉了，根本找不到顧輝的距離。觀眾朋友們可以看到啊，這幾記拳基本都沒有命中。很聰明的讓出來了，他並沒有把他堵到腳裡面來打。對。好，前手，非常漂亮，非常漂亮。長島還是想換拳的。你看，好的，漂亮。這時候就是直進直退，對，只能直内。可是顧輝的前後左右經常能夠變線的移動，運動軌跡非常多，對，讓長島難以琢磨。他已經跟不上顧輝的這個方向了。對，而且他在想往裡進的時候啊，所以
顧輝呢還能在這過程當中給他以前後手的一個干擾，對，非常漂亮。好的，親愛的觀眾朋友們，長島已經有一些跟不上我們顧輝的速度了，甚至連方向都有點找不到了，狀態很差。那麼如果我們的顧輝不能 KO 選手的話，那麼這一場比賽我相信打點數也是我們的顧輝贏面更大。漂亮，顧輝把握住啊！啊，已經聽到倒計時的聲音了。哎呦，漂亮！长島雄一郎自己暈倒了，已經是無力再戰。第3回合比賽正式結束。是，從表情上來看，他自己都很失望。對，他一直想跟顧輝在相對陣地的2人戰。长島雄一郎也很失望啊，自己這場比賽狀態實在是太差。我們的顧輝找時機找得太好了，這一記拳也是打中了长島雄一郎的面眉。眉部這個位置也是打得鮮血直流啊！長島雄一郎可以說從頭到尾狀態全失。那麼我們來看一下比賽結束之後裁判的最終判定結果。对，所以整個的移動做得非常棒。非常漂亮的一場比賽啊，技戰術含量非常的高。周深之戰作為當今世界自由搏擊領域最高端的賽事。我們的小組賽由5位裁判共同來裁定，本場比賽5位裁判一致裁定30比27，比賽結果紅方勝。好的，非常的漂亮，讓我們恭喜顧輝獲得本場比賽的勝利。那麼親愛的觀眾朋友們，感謝您的收看與支持，讓我們下期節目不見不散。哎呦，效果拉開距離，這上您說的還是不能輕視對手。比死神方便還要猛的中國散打巨人，僅用2拳秒殺世界冠軍，徹底看傻武僧一龍。讓我們掌聲請出來自中國的曹路健。好，各位亲爱的觀眾朋友們，歡迎收看本場比賽這一場中國大戰新西蘭的精彩對局。好，視頻當中正在出場的小伙子就是比死神方便還要猛的中國散打巨人。上戰績50勝6負，其中包括26次 KO 的山東散打悍將曹魯健，而且曾經還連續8年獲得過山東省散打錦標賽的冠軍，實力是非常的強勁。可以說和他交手的老外觀眾朋友們啊，基本上非死即殘。讓我們掌聲請出來自新西蘭的丹尼爾·傑梅。好，觀眾朋友們，那接下來正在出場的便是80公斤級別新西蘭的王者丹尼爾·傑梅。這個家伙的作戰經驗可謂是非常的豐富啊！上戰績是打了108場比賽，78勝30負，而且他才33歲啊，正是當打之年。而且觀眾朋友們，這個家伙呢是非常的有錢啊，因為在每一場比賽開始之前啊，他都會和我們中國選手賭上全部的出場費。這次來中國已經是拿下了8連勝啊，8連勝的話是贏得了雙份的出場費。這個家伙表示說呢，什麼時候啊攢夠1個億啊再回國啊，因為中國人太好打了啊，錢也很好賺。好，很猖獗，但是本場比賽觀眾朋友們啊，他挑錯了對手，因為曹魯健也很有個性啊，和他賭上的不只是出場費，是全部的身家性命。也就是說，本場比賽贏者可以財產翻倍啊，那麼輸者將傾家蕩產。好，比賽開始了，不要少說。紅方選手曹魯健啊，一身紅色的衣服；藍方選手藍色褲衩，便是丹尼爾梅杰。很明顯啊，曹魯健要比對方高上很多。对方的這個身高呢是1.85米，我們比對方還要高上半兜多。這應該快1.9米了啊，1.89、88左右，這可以說很高了。這場比賽一定要注意看，因為雙方呢都是有 KO 能力。比賽開始，這個丹尼爾略顯着急，而曹魯健卻是很穩啊。而且呢，他那個視野啊和思路也比較的清晰。畢竟是今天的王者之戰嘛。雖然對方啊，我看到實在是給了強大的壓力，可是我們這中國選手年輕小將，他在比賽確實打的還是步步為營啊，穩扎穩打。沒有錯。本次5戰世界功夫爭霸賽也是級別非常高的一個比賽，所有的選手世界排名包括交叉拳法，对，我們在國家隊的選手成績都是非常的優秀。
我觉得王者之戰這一場上來，雙方選手都沒有太多的去試探對手。好，我們看比賽第一回合已經過去了一半的時間。曹魯健整體看起來打得還是很犀利的啊，因為他身高更高啊，臂展更長，所以說整體的靜態身體天賦啊，我們還是有優勢。但是我们看这个丹尼爾，有點慌了。這場比賽我覺得都會很慌，因為這個全部身家性命都賭上了。據說是財產啊，但是老婆孩子算不算的就不清楚了。但第一場也曾經參加獲得了勝利，這一次參加的是王者之戰。漂亮，還有一個全卡的變現，機會來了，非常主動的一次。從常看啊，對方的這次重擊啊，確實對他還造成了威脅。沒錯，相信對方的信心上也會受到一定的影響。不過雙方選手都是非常有經驗，來自新西蘭的丹尼爾·傑梅，他的戰績也是78勝30負9次 KO 對手。但是我們看到呢，作為這個新西蘭選手啊，他確實他的功力非常的強悍。但是呢，他有一個毛病，就是他這個動作預兆比較大，大開大合。我們看第一回合馬上要結束了，這個丹尼爾略顯着急。他呢，你看打不進來，曹魯健不僅是撤得快啊，距離把控精準，而且你看他的主動進攻，包括反手反擊。這場比賽可以說是一場雙方實力水平上，我覺得曹魯健啊應該是要比對方好很多。好，下劈腿。好的，觀眾朋友們，比賽第一回合結束，精不精彩，好不好看啊？如果您覺得精彩呢，對着屏幕懟咕兩下子啊，為我們中國選手呢加油打氣。第一回合整體看下來，曹魯健的優勢啊還是蠻大的，我覺得雙方應該是6-4開。好，接下來比賽馬上來到今天的第2個回合了，讓我們一起來看一下雙方啊這一回合的精彩表現，精彩的對局。山東巨人，這個山東的好漢啊和選手長得真是很高，1.9米的散打選手很少了。我們中國最近有一位新興的選手叫做劉策啊，不知道觀眾朋友知不知道，在日本的 Crush 啊 K1 聯賽上拿到了魔鬼8人賽的冠軍。他的身高就很高啊，也是將近1.9米，和這個曹魯健差不多。曹魯健還是，我覺得劉指導是有一定的優勢。但是呢，他知道對手啊確實不是等閒之輩。比賽中他確實注意控制局面，因為對方比賽經驗非常豐富。你剛才那個迎擊啊，確實打得是恰到好處。所以他現在首先要保證這立於不敗，不出現什麼明顯的紕漏。果然，第2局來自新西蘭的丹尼爾·傑梅。不停地找到曹魯健的破綻，真是鬥智鬥勇。一個迎擊打非常好的，有機會，注意效果。好，觀眾朋友們，第2回合開局還不到1分鐘的時間，我們看這個丹尼爾已經被打昏了。好，裁判也是毫不猶豫送給了他一次讀秒。還能打啊！抗擊打能力的確是不錯啊。主要是必須得打，不打的話，這個傾家蕩產啊！觀眾朋友們，好，我們看對方開始耍無賴了，通過頻繁的摟抱來消磨時間。但我覺得曹魯健應該是不會給他太多機會啊，因為比賽還有2分鐘啊。但是我們看這個丹尼爾應該是挺不過去了，他有點飄搖，有點搖搖欲墜了。看來曹魯健剛剛這一拳是給對方啊造成了不少的傷害。但是我覺得對方要不然就投降吧。這個要錢還是要命啊？讓對方自己選。你看得到的第2局也是非常的主動。所以現在呢，他要掌握好自己的個技術戰術的節奏變化。對方現在非常聰明，馬上跟你纏鬥。這個時候如果聰明一點的話呢，打游鬥，打游擊戰，拉開。對，拉開距離，拉開這個角度。就像您說的，還是不能輕視對手。在這個技戰術方面呢，要恰當的根據自己的特點來掌握戰術變化。好，我們現場的觀眾，好，各位觀眾朋友們，結束了，裁判，揮手結束了比賽。這個我們沒有想到會這麼快。
果然在錢和生命之間啊，對方丹尼爾選擇了這個後者啊，選擇了生命啊。畢竟在我們中國有句俗話說得好啊，留得青山在，不怕沒柴燒啊。這場比賽打得的確是很精彩，非常的給力。曹洛健不僅是終結了對方的8連勝，而且呢，贏得了對方的全部財產啊。在中國他吃了多少，我們會讓他全部吐出來。好，恭喜曹洛健。那同時非常感謝屏幕前您的收看與支持。好了，咱們下期視頻再見。